我也期待我的未来为音乐为信念不曾投降，其实我追求的一直很简单、你的女朋友很漂亮。嗯，不错吧？她真的很爱你。你怎么知道？一个女人在骄傲的领域之下，众目睽睽亲吻了你，这足以证明她真的很爱你。你也曾经为了爱情放弃面包啊，你很厉害啊。我只敢于承认，但在最风光的时候，我也办不到。只有一个认为爱情大于一切的人才办到。也没这么夸张啦。是真的啊，那么帅的劲敌他都无动于衷。劲敌？很明显他也喜欢你的女朋友啊。你们好，原来你们都认识啊？对啊。累吗？还好。你要不要介绍一下？哦，这位是小迪，子琪，她是思思，也是你女朋友。嗯。你们跟子玉演同一部网剧吗？哦，我是工作人员。那子琪，你是马来西亚的演员对吧？你看，我都说啦。我是很有名的演员呢、啊。你最厉害了。那你的工作都做完了吗？还没，我多一会儿就得回去收拾了。哦，你不跟我们一起去吃啊？不啦，反正那么多人陪你，不怕啦。你需要我们帮忙吗？反正也不是现在，要等成绩揭晓后，还有阿吉也会来啊。哦，对了，阿吉早上来过摄影展啦。哦，他来过了。那子毅我就交给你们了，也祝你顺利赢得决赛。既然思思已经把你交给我们，那你导游的身份已经恢复啦。那你想要去哪里吗？我不想想，你们想，我跟着就好了。好，那就带你去卖啊。他值钱吗？找死啊！找死还学我！哎哎！누구였어요？고마워요。힘들지않았어요？아니요。그동안정말감사했어요。그럼저한테빚진거네요？밥한끼사드릴게요。그걸로되겠어요？아니면다음작품에는제모델이돼주세요모델제모델료는비싸할텐데요우선출연으로하면됐죠당신은돈도부족하지않잖아요그럼여기저기이동하는데쯔이씨는괜찮겠죠실은제가하고싶은말이있는데이번유럽이랑한국의사진전끝냈고싱가포르로돌아가려고요사진촬영정말좋아하긴하지만지희곁에있고싶거든요후회하지않겠어요전야망같은게별로없으니까요지금도행복해요근데이제와서포기하는거아쉽지않나그럼이름같은건없을거예요내가미련이남잖아요道歉对不起
可能那张给我重打他一拳。好，在座的筛选朋友站起来，恭喜你们，你们被录取了。 而在我身旁这位呢，我也不用多介绍，就是音乐总监跟艺人阿吉。大家好，我是阿吉，也是你们的音乐总监，希望在接下来能够和各位有个很愉快的相处，同时也再次恭喜入选的全部参赛选手。那好，今天就到这里，我要你们好好回去休息。 为以后的拍摄努力。喂，师傅，好久不见了，不要再叫我师傅了啦。哎，改不了啊。哦，对了，这位是子琪。哎，今天你去摄影展是要跟我炫耀这次是你的，是不是？哪有炫耀啊？网络上一堆视频给我亲亲亲的，怕气不是我？ 他有这样的举动，我也觉得奇怪啊。有这样的举动就给我好好的珍惜，不要在外面胡搞。哪里可能啊？好，介绍一位很厉害的音乐人给你认识。哦，谁？他是卢卡斯御用的编曲人。哎，小弟，来一下。小弟你好，久仰大名，久仰大名。就你的头啊，我们都认识。 这里也有一个这样的地方啊，子琪，跟我别喝了。没事啦，他要喝就让他喝吧，反正我们两个在。韩子怡，你打算什么时候结婚呢？我事业都还没稳定。 那你有想过结婚吗？还早吧。可是，我好想看看你求婚的样子。我求婚时候，你可以过来看啊。到时一定看不到。为什么？可能很忙啊，可能机票很贵啊，可能我不在啊。 机票贵的话，我就飞你过来好了。那如果真的来不了，我就叫小迪拍个视频给你看。可是我真的很想看你求婚，能不能求一次让我看看？对谁？小迪呀？白痴哦！对他啦，对我干嘛？哎呦，我又没准备好求婚的台词。脑袋闪过什么就说什么啊！快点啦！ 不要啦，臭子怡，是韩子怡。你是臭的，就连求婚都不让我看看。我们在一起这么久了，是时候结婚了，嫁给我吧。 什么样的烂台词、烂表演啊！你到底是怎么被选中参与音乐剧的？把它给喝光，喝了就有胆量。这跟胆量没关系，好不好？你就不能完成他一点点的心愿吗？哎，
你们很强人所难呢。那好啊，你们两个来一场 freestyle battle。这我更加没准备好。那你说，你想要 freestyle 还是求婚 ？freestyle。小迪，你先开始，把这个臭鸡给干掉。OK。即将拆迁，我学习 freestyle 的废墟，但拆不掉的是，在我脑海里的回忆。我在 601。得到最深刻的收获，不是输赢，而是小心翼翼，遵守承诺，不能暂停。一切从无到有，又到无，我慢慢的体会，是你的坚强教会我，绝对不能后退。或许老去时会回想，你已不在我身边，但我会一直陪着你，在你有生之年。为你守护天底下最大的秘密，是我做过最愚蠢、最心甘情愿的案例。其实，看着剧情上演，我心里不是滋味，但不解风情的人，却是永远最佳顺位。他做了那么多事，你却无动于衷，就连我内心都想问候你的祖宗。我有时羡慕，我有时嫉妒。嫉妒你很幸运有他为你付出，但你就像只笨牛，站在草原不吃草，草儿快要凋零，但牛却不明了。如果你单纯只是觉得我的 freestyle 很有意思，那我好想把无药可救的你打到失去意识。我不喜欢这瓶酒里那苦苦的味道，是爱那醉意能语无伦次。痛苦忘掉，紫色的天空代表的是落幕又无助。奇怪的是，我又再次失去，如何痛又不哭。 Cheers。 子晴，子晴。